欢迎收看新智慧型手机使用指南系列影片第15节时钟相关功能。时钟基本上是手机最基本的一个功能，不论是传统手机还是现在智慧型手机，基本上这些时钟相关的一个功能，比如说闹钟啊、码表、倒数计时器都是一直有的。那今天这段影片呢，就要跟各位进行这些功能的一个操作示范。那还有由于说现代人携带手表的比例已经有比较下降的趋势，因为现在大家都人手一机，那我们也习惯使用手机来看时间。那还有说现在智慧型手机因为都会连上网络，所以网络对时的功能已经具备了，所以你会发现现在每个人的手机看到的时间基本上都是一样哦。以前传统手机的时候，大家都会在那里比较，我的时间跟你的时间不一样，到底是谁快谁慢？但是由于现在有网络对时的一个功能，所以当你连上网络的时候，都会自动的来校正这个时间。好，那在介绍前呢，我们先跟各位介绍，如果说你的时间不太一样，有可能是因为网络对时的功能没有开启。那要怎么去开启呢？我们到我们的系统设定，往下滑，一直找到日期与时间。这边有一个自动侦测日期与时间，你只要将这个选项打勾，这样日后当你连上网络的时候，就会自动做时间的校正。那如果你没有打勾的话，你可能就在这边手动设定时间。但是这个是比较早期的手机，因为没有网络对时才会这样子。那现在建议大家就是直接勾起自动判断，这样子你的时间就不用再调了。好，那现在我们要先介绍这个时钟功能有4个。第一个是现在时间与世界时间。在我们的应用程式里面，你可以找到一个时钟或是写时间的一个应用程式，这个多半是系统内建。那我们比如说我们再来看华硕的手机一样，这边有个时钟。那 HTC 的呢，这边有一个时钟。那这个时钟的界面基本上我大家看一下，其实各厂牌的一个界面安排都差不多啦。然后系统的新旧也是一样，比如说这只手机已经很旧，但是我看到它时间的功能其实还是差不多，所以以下的操作基本上不管如果你是其他厂牌的手机，比如说 Sony 的有可能应该也是差不多的界面。那现在我们先点开这个时钟的界面，一开始点开呢，你可以看到上面就是我说的这4个功能：闹钟、世界时间、码表和倒数计时器。那我们首先介绍世界时间。世界时间其实就是首先会先显示你现在所在地，假设我们现在在台湾，这就是我们现在台湾的时间。那你还可以添加其他地区，比如说按这个加号，我们还可以来添加其他城市的一个时间，比如说我们加一个日本。我们看日本有2个城市它列出大阪跟东京，不过其实全日本他们的时区都是用这个 GMT 加9，所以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选东京，那你就可以在这边检视一下东京现在的时间那他们就是比我们快1个小时这世界时间就是让你来检视然后就是看其他国家现在的时间和我们的时差的关系。好，那你在按加号的时候，这边有一个定位的符号，你按下去就是所谓现在的位置。所以就是说，如果你现在去国外的话，其实你在看这个世界时间，你的地区你就会改变，看你是去哪一个国家，它就会自动帮你调整到那个国家的时间，所以你也不用再更改时间。这就是一个世界时间的功能。好，那这个大部分是用来看现在时间但是你要看其他国时间，这个可能蛮多人不是那么常需要用到这个功能，所以我们现在来介绍大家比较需要用到的功能，就是所谓的闹钟。现在很多人都用智慧型手机来当做闹钟就不另外再买闹钟了，就是用智慧型手机直接来提醒你起床。那我们进到闹钟的设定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组的时间这个是我自己加上去的。如果你是一只新的智慧型手机，这上面可能只有预设的时间，或者是说空白没有任何闹钟。那假如说你要添加一个闹钟，你要按加号，基本上它就会让你来设定这个闹钟的时间比如说我想设一个早上5点半，你说在这边有上下镜头可以点5点半，那这也可以点假设这个要点30下太久，你可以用打的也可以，比如说5点半0530。好，那下面还可以设定这个闹钟是要在星期几的时候叫。假如说你是每一天，你就把全部都按起来，这样代表每天5点半它都会响铃。
然后下面还有一个每周重复。每周重复的意思就是说，假如说你没有勾选每周重复，那就是下个礼拜天到礼拜六叫完以后，它就不会再叫了。那如果你勾每周重复，就是每个礼拜，像这样就是每一天都会叫。那假如说你只勾1到5，那就是每个礼拜1到5它都会叫，除非你把它关掉。那如果你不勾每周重复的话，那就代表这个1到5只会叫一次而已，之后就不会再叫了。假如说你只是下个礼拜有特殊的情况需要在5点半起来，那你就不用勾每周重复。那如果这是你的惯例，你就是每天早上工作日的话5点半都要起来，那你就勾1、2、3、4、5，然后把每周重复勾起来。 OK， 好。那闹钟的类型就是设定响铃的方式，就是音效就是响铃，那震动就是只有震动。比如说你可能是在一个公共的宿舍，那可能响铃怕吵到别人，如果你的起床时间跟人家不太一样的话，你可能可以设震动的方式去提醒你，就不会响铃。那当然你如果觉得震动交不起，你可以设响铃，就是音效或是音效加震动。那刚刚说的，如果你在宿舍公共空间怕吵到别人，你可以把音量调小，所以这边有一个喇叭的符号，就是调音量的大小，这是可以调的。还有闹钟的铃声也可以来做设定，就是你如果有开启响铃的话，它会响什么样的铃声？比如说这就是预设内建的铃声，那你可以自己去改。OK， 那我们就设这个好了。好，那下面还有一个贪睡，贪睡的意思就是讲说，这个5点半闹钟响的时候呢，你赖床你不想起来，你可以把它按一下贪睡。那贪睡的话，你可以设定次数，比如说你如果设定3次，就是最多可以贪睡3次，那每次间隔5分钟。它的意思是5点30分主闹钟响了以后，如果你那时候选择赖床，那在5点35的时候还会再叫一次。如果再赖床，5点40还会再叫一次。那如果还是赖床，那最后一次就在5点45的时候会响铃。OK， 那这是贪睡3次那你可以设定不同的次数或是间隔的时间也可以调，比如说3分钟就变成5点30主闹钟响，5点33贪睡第一次响，5点36贪睡第二次响，以此类推这是可以去设的。然后还有一个智慧型闹钟，这个可能不见得每个手机都有，它的意思是预备中的意思，在主闹钟响起前的几分钟会响一个比较低音的铃声，就是音量比较小的铃声来慢慢提醒你准该起床了。比如说设定3分钟，那就代表主闹钟是5点30，它在5点27就会开始播起这个轻音乐，它慢慢的调大音响，直到5点30分主闹钟响起，它就有点像预备中的感觉，就是提醒你准备该起床，这叫智慧型闹钟。那一样铃声它也是可以去做修改的，可以和主闹钟是不同的。好，那设定完成后，你只要按完成，这个闹钟就被你建立起来。那我们就可以看到5点半的闹钟在这边，那上面有这个2个箭头循环的符号，就代表是每周重复的一个情形，然后它亮的时间是1到5，星期1到星期5。那右边这个闹钟的符号亮的时候就代表这一组闹钟是属于开启的状态。那如果你再按一下，它就被关掉。好，按下去出现亮起来才是这个闹钟是有在运作的，因为我们看到下面有很多组，像下面这个6点的闹钟本来没有亮起来，就代表6点这个闹钟是没有被开启的。那如果你有任何一组闹钟是属于开启的状态呢，你可以再发现你手机状态栏这边就会出现一个闹钟的符号，就代表你现在有其中一组闹钟是被开启的。OK， 那这是闹钟的功能。那如果觉得那个闹钟不要用的话，你可以把它删掉的方式就是把它长压，长压就会进到选取模式，这个我们之前也教各位选取模式。当开启选取模式的时候，你就可以来做复选，比如说这个6点我也不要了，然后你就一起按垃圾桶，这样子2组闹钟就被删除。好，这边还有一个快速复原，就是不小心按错的时候可以用，当然你选到别的它就没有了。好，那2组闹钟就顺利被你删除。那有人想问闹钟响铃的时候呢是什么样的情形，所以我们现在也来示范一次。现在是13点32，假如我们设定13点34分的时候响铃，然后我们把贪睡开启，然后音量调小一点，好，完成。可是这样影片会不会太长？我怕影片太长。13点
13.33到了，好，那就13.34。好，现在我们耐心的等它一下，我们把萤幕关掉。我发现这次影片会很长。好，我们还是要示范给各位看啊，看闹钟响起的时候是什么样一个情形。这是华硕的闹钟的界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它一样是有开启跟关闭，就是这组闹钟要不要响铃。那点进去一样是可以设定铃声，还有重复哪一天，它也是用勾选的。那可以设它有预设就是工作日是1到5，当然你可以按星期自己决定。所以界面是大同小异，只是稍微有一点不同，但是其实都是这些设定啊。好，震动啊，要不要震动？好。闹钟响了，我们来给各位看一下。看到这个画面，你应该会回想起跟接电话的画面是蛮像的。是的，他们的操作方式一样，你只要按下这个键往右滑，就代表你选择叉叉。叉叉的意思是把闹钟关掉。那我们看到这边有个 ZZ 的符号，这就代表是贪睡，因为我们刚刚有把贪睡开启，所以当你选择贪睡的时候，就代表说在下一个时间，比如说你是设定间隔5分钟，就变成5分钟后还会再叫一次。那如果你按叉烧，就代表你已经清醒了，你这个闹钟就关掉，它贪睡就不会启用。好，那我们现在把它关掉，一样滑过去，这个闹钟就被你关闭。OK， 所以它操作方式跟接电话的方式是有一点像的。那有人说，我在睡觉的时候我还要起来这样滑，我是不是不太就是我都还没清醒，我这样滑好像有点难度。那其实如果你是在3C 这个手机，按 Home 键也可以关掉，按 Home 键也可以代表把闹钟取消掉。好，那有些手机可能设定成按音量键之类的所以我说这个部分就是看各厂牌怎么设定，不过它上面应该都会提醒你怎么操作啦。好，那这是闹钟。好，那闹钟介绍完了，我们来介绍一下码表。我们点到码表的话呢，就可以看到目前是0000。当你按开始的时候呢，它就开始计时。那计时你要暂停，你就按停止。按停止的时候，现在是暂停的模式。你再按下继续，它就会继续计时。那如果你要重新开始，你就按重设，再按开始才开始计时。那它也有提供这个单圈计时的功能，比如说这右边有个圈，就代表按下去，它就会帮你记录。第一圈的时间是7.6秒。那你假设再按一下，它就变成说。现在累积是13秒，但是你第二圈花的时间是6.21秒所以它有单圈计时的一个功能，可以储存多笔的记录，然后第3圈之类的，好，你就要再按停止。OK， 所以它是具备一个这样的功能。好，那这个分享应该是没什么用了，通常不会用到。好，那还有一个倒数计时器，倒数计时器就是跟码表相反，码表是正数，这个是倒数。那你可以设定，比如说。就是要提醒你的时间。好，比如说我现在，比如说我去洗衣服好了，这个洗衣服运转的时间可能是50分钟，那我们可以设定50分钟后提醒我嘛，我们就按50分钟按开始倒数，那它就会进行倒数。那跟各位提醒，这个码表跟倒数计时器是允许在背景操作的，所以就是你不见得一定要放在这个界面，你手机你到其他页面去使用都是 OK 的，或是你把萤幕关掉，这个时间到了还是会提醒你，所以不见得一定要在倒数的一个界面。OK， 这是倒数计时器的一个情形。其实这个大家应该都会使用，这个传统手机很多都有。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界面。这个是倒数计时器一样。好，那这个倒数计时器可能华硕还提供多组的倒数计时3分钟。分钟，它的意思是它可以同时倒数多组的计时器。OK， 那可能有一些手机有，一些手机没有了。好，我们把它关掉。好，然后有一些在倒数或是码表的时候，你在背景的时候，你在上面还可以做控制。这个比较方便。就是当然你。比如说这款手机，这个3星这个界面，它也是会在背景计时，只是它可能你从通知栏拉下来的时候，你会不知道所以有可能会数到不知道到底现在多少，你还要点进去看是比较麻烦。但是华硕这个可能就提供一个通知栏快捷去检视，也可以在这边做单圈的计时做一个操作。
算是一个比较方便的设计。那我们看一下 HTC 这个比较旧的系统，它一样是有世界时间，往右滑，好，一样闹钟，其实都差不多啦。闹钟好说明，有些会可以加入说明，像3星这一款有个闹钟名称，就是闹钟你虽然你是设定5点半，但是你可以来做一个说明，说这个闹钟5点半是做什么的。比如说，你可以设定早上晨跑，你就可以打字进去说明。好，然后比如说7点半是怎么样，要上班要上学之类的，你要起床还是怎么样的，我就可以自己加说明，一样有闹钟音效，周期的设置都差不多了，震动。然后往右滑也是有码表，码表一样有现在时间，还有一个单圈计时的功能，倒数计时也是一样，10分秒去让你设定。好，那我想今天的影片已经蛮长的，我们已经介绍了关于时钟相关的功能，包含现在时间、闹钟、码表和倒数计时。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看。